迈空步就两步，仔细看，一个脚放在前，一个脚放在后。第一步呢，前面的脚往后拉，后面的脚立起来，第一步就完成了。第二步呢，把立起的脚放平，另外一只脚再往后拉一步，第二步就完成了。一共就这两步，总结一下哈，凡是放在后面的脚都是立起来，然后呢放平；放在后面的脚呢立起来放平；放在前面的脚呢都是拉一步拉两步；放在前面的脚拉一步拉两步，不断的重复。你重复100遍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明天的改变。天轻轻的雨，浮现你甜甜的笑。我在遥远的南方，思念北方的你。风儿轻轻的吹，花儿含羞的忧郁，思念比光速还快。